老师，咱今日去倒？南投啊。哦，要去南投创啊？我南开大学。哦，我们要去把妹吗？不行啊，那个都生得下来了。也不像自己几岁了。真的。没有，我们，你知道千万不能去那间大学买车吗？哪一间？南开大学。因为就拍鬼了。跟人家开学校笑话吗？我们都没说济南大学怎样了，对不对？我以前是台大的啦，哦，台电大楼，常去吃那个那间叫什么凤城烧腊，是排骨大王，真的，台大我很熟。那、啊、我们要去南开大学演讲啊？哦，啊，一个好像机械系学会邀请我去分享，去跟同学分享。啊，分享听起来像要去做传直销，好像也不太对哦。没有啊，就去聊天，去聊天，对，去聊天，对，散播欢乐，散播爱，啊，你好，对不对？符合我们的宗旨。对啊，我不能讲分享，讲分享很像说每天叫醒我的不是闹钟，是梦想，是妈妈。对啊，我觉得这样还不错啦，去这个宣导一下哦，这个二手车的正面的一个。形象，我们要传达正面的能量。对，现在年纪要越来越小，之后我就要去国小演讲，跟他们讲二手车不错，可以考虑，好不好？不用担心。如果老师有看到，想要我们队友那个报名专线，报名专线。我是想哦，如果说我接下来我想做一个事情，就是说如果说有一些学校有，比如说汽车工程的啊，车辆工程，对不对？汽修科啊，汽修科，我觉得哦，我想要。不知道该怎么透过一些管道，然后把这个捐赠一些车给他们去做教学用，教学用，因为不仅自己用，对，把大体捐出来有没有？要不然哦，就是看有什么学校老师想要教学生考期的，到你这去，对不对？那就教学完回来我自己好，这样也不错没办法哦。实战教学，各取所需。对，对，他们要学生练习，啊，我们要起考好，几人出几行，对，对不对？啊你，我觉得你看一些差不多要报废的车，要报废不报废，一只脚踏进坟墓的车来讲，今天也不用喷得很漂亮，对，那学生喷失败，我觉得无所谓。到大三呢？哦，大三是哪里？大三在。小朋友知道大三在哪？南。中南。在哪？刚刚台北还下雨。拜托，到那个洛杉矶就是太阳，天气也蛮晴朗，不错。中部真的是不错，今天很想去中部开车。我觉得中部真的不错，天气好，不那么潮湿，对，那车子就会漂亮。有。状况就会好。再加上在没有台北那么拥挤，所以整个车子通常都是在一个很顺畅运转转的一个状况，车况就会好。那应该要来中部闪电一下，这辈子不好的机会。这个请下面留言敲碗，敲很久了啦。我跟你讲啊，大家都说要小四来台南开店。小时在台中开店，小时在高雄开店，我跟你讲啊，万人响应，一人到场，有没有？真的开了，妈不知道被倒，妈想动我要被弄了。好了真的，如果欢迎各大学校机关跟小时联系。好啊，今天要去大学演讲，我就想说，大学生，我大学，我就在想说，我大学的时候我在想买车这件事嘛。我们那个年代都是买机车、啊，基本上你看嘛，这种东西很好玩。你如果投胎正确的时候，就不用你也不用思考要买什么车，对，家里自然会有给你。对对对。啊，你如果投胎就有问题了，那你也不会去想嘛，因为离太遥远，没有。所以他现在新的机制可以到直接在道路上考照啊，然后驾训啊，我觉得是好的，因为那个买路的观念还是比较正确的。
们那个年代考驾照很简单嘛，就是场内考一考，就拿两只鸡腿去对吧？对对对，鸡腿换。对对，我记得新闻有报道，就是说道路驾驶就是上路之后，那个出就是刚考驾照的人，他出车祸的几率有大幅降低，因为他有正确的观念。当然了，当然了，对，因为实战经验的。对。对不对？你看一百支 A 片，你没有实战经验也没有用。哦，那丢了。你还是 long haul 啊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 long haul。对对对。那清水喝喝吗？西米，西米，清水，西米。那为什么你知道？为什么？因为以前我很喜欢玩那个实况野球。哦。巨人队有一个叫清水的打击者。然后名字他出来打击，徐敏，徐敏就是绿色的，是外野手。你偷拍，棒球啊，棒球上面后去，你想要拍大蛇。来一罐叉牛，叉牛听起来不好听。
来，在座的同学啊，你们现在这年纪二十岁左右，已经有在想说我以后要买什么车的，举一下手好不好？哎，这边四个，好，所以几乎大家都不敢想象说那个离我太遥远，对不对？就跟交女朋友一样，不知道哪一天才会实现。谢谢黄老师吗？老师举一下手好不好？好，没有，好，那我讲话就可以稍微轻松一点，当做聊天跟大家讲哦。那上过这么多的健，其实啊，我本身我有上一些电视节目，所以第一次在台上演讲也会紧张，好不好？可是其实我蛮想自拍的，我会不会自拍po下 IG？ 对，现在是都用 IG， 对。但是我跟你们讲，你们偶尔也要拍一下 Facebook， 因为关怀老粉丝，跟曾经的你该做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偶尔 Facebook 来看一下，或者东西让爸爸妈妈长辈们知道你在干什么，好吧？就是来破一下局，说今天我老太太过马路，妈妈觉得哇，看到儿子的 FB， 对，儿子长大了，都在干好事。他其实不是哦 ，IG 都在玩，都在喝酒，都在爬马路。黄色笑话可以说吗？可以，没有啦，没有，没有黄色，没有。我们现在看到第一张就是卖的不是车，好是人生的态度。那下面这句话很重要、哦。如果这台车你都不想买，你怎么敢卖？那这个为什么？这是有个故事。我年轻的时候，我其实我原本不是念电机科，空调组，好，那跟车子完全其实没有关系。那我对车非常有兴趣的程度，就是说我可能从国中开始哦，那个汽车杂志，卖球，我们那时候网络没有那么发达，所以那个 Seven 有没有？每个月都会出一本汽车杂志，我就去买改装杂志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一直看。毕业工作一年两，以前爸爸都会说哇，你这么长这医药的去做这，我们也照着家里长辈的要求，我们就出来就那就去上班啊，朝九晚五就不了。我就偷偷哦，也没有跟家里讲，我就偷偷去二手车行里面上班。然后这个故事，这句话的故事是说，有一天呢，我在二手车行上班的时候，要下班的时候，下班之前我就看到老板哦，出差，然后呢一直在看着盘算着他场上的二十台中古车，然后我就靠街边下班啊，你在看啥？我在想讲哦，今仔暗山都一台车回家，我说你想谁？有钱人的生活就是这么枯燥，朴实而无瓦。不知道车太多，他不知道他下班要开哪台车回家屌了吧？对不对？我们有台摩托车，有台自己的车就很开心的，对不对？他在挑他二三十台车要开哪一台下班回家。然后我就说，我就给他建议嘛，你可以开这台阿普斯啊，一台车哦，那不对。我说我一台三菱的啊，那个波提斯啊，那时候叫雷神，好吧？一台车刚才也不多呢。遥控刀一拉好，会过热，抓不住，散热不好。我跟他讲了四五台车，他没有一台满意，他觉得每台车都有问题。那我那时候我在那边当小弟当员工，我心里想说，老板叫我把这些车卖给人家，这些车你自己都不敢开，你被别人拿，这干不起头喽。所以哦，我们这句话说，如果这台车连你自己你都不敢买不敢开。你怎么会要卖给别人呢？哦，那时候我心里有开始就有这样子的一个疑问。另一个买车问题让民众很火大，因为大家买中古车习惯的选择有一个业者检举新闻方面。好，大家听一下，有没有看到嘉义人才相如招多有问题啊？开挂点，篡改里程数啊，买二手车最慢什么？跑二十万调到跑两万，后发现很少跑两万而已，有没有？篡改里程数，第二个。那我从这个2003应该读过三岁，应该录三个吧？好。
2003年开始哦，那时候有那个雅虎的时候，我很老屁，我都称自己是老屁，然后我开始写部落格。那部落格写完之后呢，我就出了书，好、哦，有出版社就来找我出书，二手车购买圣经，好吧，博客来有卖。去找一下，从来没有缺货过。出了书之后呢，我开始上些这个汽车节目的一个固定的啊的通告艺人啊，哎呀、啊，哦，就是上一些通告，讲一些二手车，就开始上一些固定的通告这样子。最后一个是还没有红的 YouTuber， 哎、欸，阿北啊，所以你们知道的还比较少，还、啊、有兴趣的可以去搜寻一下。OK， 小思汽车商行就是我的店名啊，啊，所以要记得订阅、追踪、按小铃铛。等于当然还亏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个是我的一个成长的过程，跟大家说明一下，这也是一个故事哈。我为什么会进入这个行业哈？哎，这个是我现在的店哈。这个照片看不出有多大，那我可以跟大家讲哈，好，我把我的名字放在招牌上面，代表什么？就是我没有骗人，你骗人就找到。汽车生活频道，好吧，订阅追踪，按小铃铛，要记得。好，不过我觉得比较像综艺节目，就是弄一些好笑的东西，因为我想要让更低年龄层像你们这样。哎，有看过的学校好好，等等，这个有。哎，有看过我在充气娃娃去买麦当劳的，有没有？有啊，有啊哈。对对对，一家一小红啊。我本来是想说应该要当做礼物带来的，我怕校门没办法进来。对，我先把小红那个占位置，还穿水手，可以去看一下。哎呀，还跟他笑哎。可是我做这个事情，只是为了说希望像你们这个年纪的，可以提早去知道二手车比较危险的地方。你看那个排气管，六出，哈哈哈哈哈，做几百多万，不要再出了，就排做排气管就好。哦，对，哎，他们的实习的车子，哎，不错的，哎，这些车子是宾士他们捐的吗？对，他们捐给我们，捐给我们，捐的，宾士捐的。
对，啊，那台是那个原厂什么？那个货车也。叔叔，那是去年捐赠的。尹叔叔捐赠那个车头。刚才那个当我没讲哦，我真的错了。那真的错啦。可是，哦，油电都有啊。可以一台一台跟你讲，对啊，备用车辆啊，会怎样？哦，你看这边有撞过，对，有没有看到这边？这就撞过，哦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撞像伽马波有没有？然后，看，然后这边的漆是亮的。正常出厂的漆才是亮光漆，哎，没有亮光漆的，所以一定是后来才喷上去才会有亮光漆。你看这整个水箱架都亮光漆，有没有？这很明显，这个是车头就是撞过，然后，对，这是事故车。不，其实事故车的定义很广，就是你撞到这边哪一次事故车，啊，撞到这边哪一次事故，所以要看你怎么判断。那以鉴定师协会是说，如果深入30公分以上，就会被判定是重大事故。OK， 所以你看这个前面的这根我刚讲的内铁是不是就亮亮的？好不好？啊，跟他摇匹配，跟他干嘛不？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会去看说撞到多深，你看，它这里都有，这都重喷过的，这里都皱的，所以这个是大梁哎，这个就是重大的，这个至少30公分。你刚被他去立下道歉啊 ？FB 续集都是我自己的，好油，是他也是这么弄的，用那个 FB 啊。我可是我那个时候以为是专员，不是我。人力不足，那时候讲超明，没有，我那个都是亲自回答，因为我觉得我也可以交代给下面的人回答，不过我觉得这样不够有诚意，我怕他们不回答错了，我其实我简单，我不是，可是所以我自己回答，我的时间上就比较不足，但是我一定有空我就会一次，因为讯息量真的还蛮大，对，所以有空我完成。啊，好，我上个厕所，我们就下课了。厕所那边。Get on.